火柴呢，看一下这个，这是墙体，先把它可以观察及时，你要忘记别来用。我是一个光头头颅，很帅的。不是，他们因为我是警察，在这个事件里面曝光了，我受伤了。他们说安慰我。我已经明确表示要买。我买了，硬买了。我昨天马上已经买了，是不是要回去带给家人们？对。香港警察向立法会同胞问好，登上场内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